好，讲到这个想当总统的人，我们就来提另外一个也很有可能是总统的候选人 Mike Pence， 我们的前副总统，现在好像也开始为2024竞选开始到处跑了。他的策略是他要彻底的跟川普做切割，然后说保守派的人不要再闹了好吗？不要再攻击我们伟大的、正直的、世界唯一的希望——美国司法的巅峰 FBI 了，好吗 ？Earlier today and elsewhere, I also want to remind my fellow Republicans, we can hold the Attorney General accountable for the decision that he made.Without attacking rank and file law enforcement personnel at the FBI. The Republican Party is the party of law and order. Our party stands with the men and women who serve on the thin blue line at the federal and state and local level. And these attacks on the FBI must stop.Calls to defund the FBI are just as wrong as calls to defund the police. The truth of the matter is, we need to get to the bottom of what happened. We need to let the facts play out. 我个人我不讨厌 Mike Pence， 我觉得他人很好，而且很有条理。虽然我不认同他认证2020选举结果，我觉得。他也算是一个不是邪恶的人，但是他这里说的内容是完全错误的。他刚刚那一段话是完全不符合事实，也完全不符合目前的政治情况的。我们过去的5到6年，甚至7年 ，FBI 除了帮助民主党跟左派的议程以外，没有做任何事。他们就是民主党的党卫军。当一个国家的联邦机构变成了一个党的党卫军的时候，那个机构就必须要被解散，就必须要连根拔起，不然就是要彻底的砍掉重练。FBI 是美国司法部的 DOJ 的一部分，过去这7年监视共和党的政治人物，监视川普的竞选，说如果家长不愿意学校教导批判性种族理论，就全部都是国内恐怖分子。FBI 把美国历史的旗帜跟代表自由的标志，甚至把美国的第一面国旗都说成是恐怖组织的标志。FBI 跟民主党一起做了 Mueller Report， 全部造假，为了要弹劾川普。FBI 为了要打倒民主党最大的政敌，出了搜捕令，抄了前总统的家。FBI 才是真正不在乎民主，而且自认为自己就是法律，自己的权限超过宪法，一个狂妄自大的组织。这个样子的组织就是应该要被解散。而且 Mike Pence 在这边说话的方式。简直就跟民主党说话的方式一样。他说，如果你们攻击这些 FBI 跟 DOJ 的这些高层主管的话，就跟你们在攻击那些执勤的执法人员一样。其实这是完全不合理的。我们很支持那些在执勤的执法人员，他们如果是在保护我们的边境，保护我们的安全，捉捕那些贩毒的，还有那些什么拍儿童色情片那些变态，我们绝对100%的支持。但说到他的这个说法，他这个比喻的话，我们就可以想到，就像跟小布希当总统的时候一样，当时如果各位还记得的话，如果你不支持伊拉克的战争，如果你觉得小布希当时做的是错误的决定， Dick Cheney 是为了要喂饱那些武器商人才发动伊拉克战争的，而且攻打伊拉克会造成中东局势更不稳定，你反对伊拉克战争的话，你就是在攻击美国的军人，你就是在捅那些为国家牺牲的美国大兵。这种嫁祸的方式就是那些没有什么用然后又掌权的领导者才会做出来的事情。特别是我们说的是现在的 FBI， 一个真的只针对民主党的政敌的组织，一个民主党的罪犯希拉里洗硬碟没事， Hunter Biden 贩毒嫖妓又贪污没事，然后川普却被抄家，而且他们没有给任何实质的证据，为什么他们要抄川普的家？ Mike Pence 在说攻击 FBI 好坏坏是一个状况外彻底不了解现在的情况的一个行为，或许这只是一个诚实的错误，因为
他看起来还有他做事的方式，其实都还算是一个蛮正直的一个人。我也没有说要用这一件事来批判他的人格或者是人品，但是看起来他好像是真的想要当总统。我只是不知道他为什么会这么的政治知识跟情况的这个缺乏，资讯缺乏，还有他为什么这么不了解事实。总之，他刚说那些很难看。如果他想要当总统的话，如果他想要得到美国人、保守派、基督徒、共和党的支持的话，刚刚那一段话是他绝对不应该说的话。